10:20晚上，李易峰发博，龙七是赢了。在综艺《这就是灌篮》中，领队李易峰郭艾伦带领龙骑士队伍，周杰伦林书豪领队带领 JTEAM 队伍，在前两期 JTEAM 取得连胜，终于在第三轮魔王赛中取得胜利，大东投三分镇压全场，证明了自己实力。魔王赛下半场李领队上场跳投三分很帅啊，龙骑士134分赢得比赛。张明雄抱李易峰，终于一个都不少了，极度蒙蔽了我的双眼，哈哈。龙骑士领队和球员都是球品好人品更好的，摩尔配合也越来越默契，无论一时的成败如何，相信最终的胜利肯定属于你们。龙骑士加油，龙骑士女孩为你们打 call。